大婚前1日，我从昏睡中醒来，伸手去摸枕边，却触到一片冰凉光滑的头皮。我猛地坐起身，铜镜里映出一张苍白的脸，满头青丝被人剃得精光，只剩下青灰色的头皮。一身奇装的周映雪梳着高马尾，手里把玩着一把银剪，正靠在门框上打去旁边的男人。你这未婚妻的警觉性未免太差，到底是后宅妇人，如何配得上你这镇北大将军？几个副将站在屋里嬉笑打闹。周参将此言差矣，那个安神香囊是裴将军亲手送的，叫人如何警觉？只是明日就要大婚了，知道的是咱们裴兄娶妻，不知道的以为是把佛堂的姑子请回家了。在满堂哄笑中，裴景川略带歉意地看了我一眼。都是我在军营里出生入死的弟兄，开个玩笑而已，你别放在心上。明日戴好红盖头不会叫人看出端倪，你依然是我十里红妆娶回家的唯一的妻。我动了动疲软的身子，目光落在雕花床角挂着的那个香囊上。昨日裴景川来见我，亲手把它系在那里。这香囊里是漠北的绝地草，最是安神助眠。你今夜好好休息。念着我们数十年的情谊，我怎么也想不到这香囊有问题。屋里还站着几个副将，他们见我醒了不说话，连忙开始为周映雪开脱。嫂子别恼，周参将就是闹着玩的，他那人就是手欠，弟兄几个都知道。嫂子，我们几个可是掐算着裴兄大婚日子快到了，特意策马千里赶回来，就想给嫂子个惊喜。这事儿连圣上都不知道，裴府那边也没告知。我看着地上散落的青丝，乌压压铺了一片。我扯了扯嘴角。惊喜，这就是裴景川给我的惊喜。周映雪把玩着手里的银剪，闻言挑了挑眉。我就是好奇，什么人能嫁给裴将军，也想看看配不配。他顿了顿，上下打量我一眼。现在看来，到底只是个心思单纯的后宅女子。满屋子的人都听懂了他的未尽之意，所以我干脆直接点破了他。周将军的意思是，我配不上裴景川了。裴景川站在床边，眉头微微皱起。沈年初，莹莹又对你没有恶意，她从小大大咧咧惯了，说话做事都不走心，你何必跟她口字眼？不管我觉得你们配不配，裴景川不都还是会娶你？那你还有什么好矫情的？明日盖个红盖头，谁看得出来你头发没了？你也别哭哭啼啼的了，小女儿情态看得惹人烦。可我根本没哭，从醒来到现在，一滴眼泪都没掉。裴景川，你就这么由着他？裴景川叹了口气，走过来想握我的手，被我躲开了。莹莹是我的兄弟，他就是这么个性子，嘴上没把门，但心不坏。这事儿就这么过去了，行不行？周映雪哼了一声，把银剪往腰间一别。裴景川也放软了声音：念初，退一万步来说，那香囊是我给你的，所以这事儿也该由我承担才对。你不如恨我吧。他话虽然这么说，但脸上却是十足的自负，仿佛认定我不会恨他似的。我看着他这张脸，我从小看到大。12岁那年，裴景川替我挡过旁人的欺负，谁敢动我的头发，他能跟人拼命。15岁那年，我一及笄，裴景川就迫不及待地来提亲，生怕我被人抢了去。18岁那年，裴景川出征前在城门口握紧我的手，含着泪说回来就娶我。然后裴景川在边关打了3年仗，我在这府里待字闺中就等了3年。而此刻，那个香囊还挂在床角，那阵隐隐约约的药味在无声地讽刺着我。其实这不是我第一次见周映雪。去年我求了父亲好久才求得去边关和裴景川见面的机会，可我去了之后，裴景川却没有表现得很开心，而是日日在营帐里与周映雪谈论战事。我让小兵帮我通传了几次，周映雪就在营帐外贴了张告示，上面写着唯沈念初与柴狗不得入内。我当时大哭大闹。莹莹没有恶意，她就是那个活泼性子。再说，耽误战事本就是你有错在先。我那个时候就知道裴景川心里那个天平早就偏了。念初，退一万步来说，那香囊是我给你的，所以这事儿也该由我承担才对。你不如恨我吧。听见裴景川的话，周映雪抓起一把剑，不就是头发吗？大不了我也剪了赔你。我周映雪为了兄弟牺牲些也没什么，你别恨陈诚。周映雪嘴上这样说着，手里的剑刃却分毫没动。我看着他的模样，忽然笑了笑。那你动手啊。周映雪手一僵，我催促道：剪啊。他的剑刃往前推了半分，却没使半分力。我是为了兄弟，剪就剪。裴景川这个时候急步上前，拔出腰间的剑，然后一剑挑开了周映雪手里的剑。够了，沈念初，你实在没有气度。我愣住了。周映远是我的好弟兄，
是在战场上能为我两肋插刀的好弟兄，你为什么总要为难他？他在边关打了3年仗，流的血比你这后宅女子流的泪都多。你倒好，见了女子就把人当成宅斗的假想敌。周映雪的心胸比你大多了，装的是天下，装的是边关的百姓。你呢？装的是什么？陈州，别说了，她毕竟是你未过门的妻子。裴景川却没停下对我的指责。未过门的妻子又如何？他在后宅待得太久，眼界就那么点大。莹莹不过是想试试你警觉性如何，这在我们军营是很常见的玩戏。为什么你就是过不去了呢？还要让莹莹陪着你剪去长发？你知不知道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？我站在那里听着这些话，明明已经在心底告诉过自己无数次要放下裴景川，可这个时候我的心里还是蔓延起微微的疼。我看着那一地青丝，忽然觉得我真的有些恨裴景川了。窗外传来神府下人走动的声响，裴景川脸色一变，当即带着几个副将翻墙而出。我娘推门进来的时候，手里还端着一碗红枣羹。明日就是大喜的日子了，娘给你炖了。他的话卡在嗓子眼里。你的头发呢？我娘慌忙的惊叫道：“这是怎么回事？究竟谁干的？”我耳朵间听见墙外传来周映雪一声轻轻的笑，我按住我娘的手，安抚道：“娘，没事。”我娘的声音都在抖。明日就要大婚了，你这副样子怎么上花轿？满京城的达官贵人都在看着。娘，我给摄政王府写封信，麻烦您送去。待我落笔，我娘收了信，才擦擦眼泪，转身出去。等娘走了，我立刻把床角那个香囊扯下来，放在盒中妥帖收好。傍晚的时候，摄政王府的回信到了。回信很简单，只有10个字：婚期如约，其他待我解决。另外还有一只匣子，里面是一顶做工精细到看不出真假的假发髻，还有一整套珠翠铜面。明日就要大婚了，夜里我却辗转难眠，最后索性坐在窗边摸着那套嫁衣发呆。夜深人静，府里的人都睡下了。可房门忽然被再次推开，裴景川站在门口，身后还跟着周映雪，没有其他副将。他看见我摸着嫁衣的样子，脸上闪过一丝清晰可见的歉意。沈念初，咱们现在扯平了。我没听懂，什么意思？周映雪走过来，那绝地草，你闻了昏睡，他闻了可不一样。我给你包完香囊，还剩了点余料没扔干净，谁知道他一时失了神智，我也没防备，反正现在咱们扯平了，你受了委屈，我也坏了名声。我看着他，又看向裴景川。裴景川沉着脸没说话。周映雪继续说：“我如今名誉受损，你没了长发，这事就算两清。念初，我毁了莹莹的名节，一定要给她个交代。不如明日的大婚，我们先推迟。”又是推迟。从我15岁及笄里提亲到现在已经是6年过去，我早就没有那么多年华等他推迟了。即使我不嫁给他了，也想问个清楚。凭什么？裴景川皱起眉头。你说什么？我看着他的眼睛，我说，凭什么又要我推迟？你这是什么话？莹莹名誉受损，你难道一点恻隐之心都没有？念初，你何时变得这般心冷？周映雪在旁边摆摆手。陈州，算了，其实我无所谓，咱们是弟兄，这点事儿不算什么。不行，你为我坏了名声，我必须要给个交代。等打完这场仗，我风风光光迎你入府。周映雪愣了愣。那沈念初呢？先来后到，他先入门，你是后来者，按理该他为正，你为偏。也行，反正我不在乎这些虚的。我眉心一沉。你疯了？裴景川看着我。但在我心里不一样，他是我兄弟，你是我妻子。名义上他为正，实际上你才是我最亲近的人。我看着他们一唱一和，忽然笑了。我已经不在乎自己是不是裴景川最亲近的人了。我不会推迟婚期的。裴景川脸色沉下来。沈念初，你非要这么不懂事？我说，我懂事不懂事，明日都会上花轿。裴景川盯着我看了很久，最后点了点头。行，既然你根本不体谅莹莹，非要为了将军夫人的名号嫁过来，声音冷下去。那你不要后悔。第二日一早，我对镜戴上那顶假发髻，凤钗步摇一一插好，大红嫁衣端庄华贵。吉时已到，我娘扶着我往外走。神府大门打开，我抬眼去看迎亲的队伍，却只看到了裴景川。
他身上还是那身玄色的长服，身后跟着的迎亲队伍寒酸的不像话，没有吧台大轿，没有吹吹打打的古乐班子，只有裴家的几个小厮稀稀拉拉跟着，手里连红绸都没拿。裴景川看见我，明显等了许久，他快步上前，看见我穿嫁衣后松了口气，他声音里带着几分如释重负。念初，早上我回裴府，我娘竟然跟我说我们的婚事取消了。我来的时候一路上都在想你是不是真的不嫁给我了，想到这儿我还有些忐忑，但是现在看见你穿着嫁衣出来，我就知道你还是懂事的。我看着他身后的迎亲队伍，又看了看他身上的衣裳。裴景川，大名鼎鼎的将军府娶妻，就这个规准？裴景川皱了皱眉。念初，是你执意要今日完婚，我不能对不起弟兄，我只能先以侧室的资格迎你入府。侧室成婚穿粉，你看清楚了，我穿的是大户。我沈念初可不是嫁给谁当侧室的。昨日我就跟你说了，莹莹那边我要给个交代，先来后到，他为正你为偏，这是礼数。但是今日这迎亲，我确实来不及准备，你非要讲究这些虚的做什么？来不及准备。裴景川，我15岁及笄里你就向我提亲了，说起先来后到，又到底谁为先，谁为正？裴景川沉下脸。念初，你还在计较这些，你就不能懂点事吗？莹莹名誉受损，我总要给她个说法。你今日嫁了，该是你的都是你的，你非要争这一时半刻的排场做什么？我还没开口，一道破空声骤然响起。我的妻子也是你能随意攀扯，裴将军是活腻了。却见长街尽头，另一队迎亲队伍浩浩荡荡的行来，打头的是八抬大轿，四周是手持喜牌的侍从，后面跟着绵延数里的嫁妆队伍。红绸铺地，五乐齐鸣，十里红妆，盛大的让整条街都安静下来。队伍最前面，摄政王骑在马上，他着一身玄色婚服，金冠束发。我的妻子也是你能随意攀扯，裴将军是活腻了。裴景川彻底懵了，他站在那儿看看我，又看看马上坐着的摄政王。念初，这是怎么一回事？摄政王为什么说你是他的妻子？我提起裙摆，越过他往那队迎亲队伍走去。当然是因为今日是我和他的大婚之日。裴景川，你不要耽误我的吉时。身后传来裴景川的脚步声，他追上来想拉我的手，被摄政王府的侍卫拦下。你说什么？你和我有婚约，你要嫁的人也只能是我，你怎么能……我转过身看他，我沈念初，做不来别人的侧室。裴景川的脸涨得通红，那是权宜之计。我跟你说清楚了，莹莹那边，我不关心莹莹那边，我只知道，我15岁及笄，你向我提亲，我等了你3年又3年，你一而再再而三的让我等，让我退，让我忍。裴景川，我受够了。说完，我转身上了花轿。轿帘放下的那一刻，我看见裴景川还站在原地，满脸都是不知所措。摄政王宁怀风勒着缰绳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。裴景川，你方才说让念初以侧室的资格入你将军府，本王倒是好奇，你凭什么觉得沈家的嫡女，摄政王府未来的王妃，需要给你裴景川做侧妃？还是我竟不知道，将军府的威严能盖过我的摄政王府？裴景川终于低低开口：“微臣不敢。摄政王，只是臣与他有婚约在先。”宁怀风从袖中抽出一卷明黄。本王与沈念初的婚事是圣上亲笔御批，礼不存当。今日迎亲更是满城皆知。他把圣旨收回袖中，居高临下的看着裴景川。倒是你，裴景川，按理说你应该在边关驻守，怎么会出现在京城？裴景川面色一变，宁怀风继续道：“难怪你没收到快马加鞭的圣旨通传，擅离边关私自回京，这是重罪。你猜圣上知不知道？”裴景川的脸彻底白了，宁怀风已经调转马头，起轿迎亲。火焰升起，
吧台大轿稳稳抬起，我坐在轿子里，透过轿帘的缝隙看见裴景川站在原地。裴景川的目光追着轿子，但我只是安安稳稳地放下了帘子。婚礼结束的时候，天已经黑了，摄政王府张灯结彩，宾客陆续散去，门被推开，宁怀风走进来，在我身后站定。他伸手摸了摸我的假发，忽然弯唇一笑，很是柔情。裴景川在外面，他说他想见你一面。我看着铜镜里的他，可我不想见裴景川。宁怀风对我比了个手势，我看董后竟有些惊诧，他问：现在你想见了吗？我点点头，可以见了。宁怀风给我找了间空着的厢房，又在门外安排了人守着。裴景川站在中间，身后是他那些副将，周映雪也在。沈姑娘，求您原谅裴将军吧。原谅裴将军吧。沈姑娘，裴将军是真的爱你，他在边关天天念叨你，我们弟兄几个都听着呢。是啊，他打仗的时候，身上带着你绣的荷包，说等打完仗回去娶你。这话说了3年，我们弟兄们也听了3年。沈姑娘，裴将军他心里只有你，那荷包他愣是谁都不让碰。您跟裴将军青梅竹马，这么多年的情分，你不能就这么……我听着他们七嘴八舌地数着裴景川对我的好，内心竟然无动于衷。够了！他是所有副将中唯一一个没有给我下跪的。他站在那儿，下巴抬得高高的。你们跪什么跪？他沈念初有什么好？沈念初，我倒是小看你，昨儿个还在这儿哭哭啼啼装可怜，今儿个就攀上摄政王了。左右逢源的做派，我没想到沈家的大家闺秀也掌握的挺好。周映雪，你闭嘴！周映雪愣住了。你说什么？裴景川盯着他，眼睛都红了。我说让你闭嘴，跪下！裴景川，你疯了！你让我给他跪下！跪下！周映雪被他吼得一愣，脸上的表情从不可思议变成委屈。裴景川，你为了他吼我，我是谁？我是你弟兄！沈念初转头就嫁给了摄政王，你让我给他跪下！裴景川没再理会他，而是转过头看着我。裴景川的眼睛红了，脸上是我从未见过的脆弱，他声音发颤：念初，我错了。我看着他的脸没说话，他又往前走了一步，伸出手想碰我，却被我躲开。裴景川的嗓子哑得不像话：我知道我错了，我不该让莹莹剪你头发，我不该说那些话，我不该。可是念初，周映雪到底救过我，在边关，我快死的时候，是周映雪把我从死人堆里背出来的。她说要试试你的警觉性，我就……裴景川说不下去了，跪在地上的副将们适时开始接话：沈姑娘，周参将救过将军，将军欠他人情，不好驳他的面子。是啊，沈姑娘，将军心里是有你的，他就是不知道怎么拒绝周参将。沈小姐，你跟将军这么多年的情分，你不能就这么……裴景川又开口，声音里带着祈求：念初，你打我骂我都行，你别走。他看着我的眼睛：我求你了，求你别走。我从袖中取出那只盒子，打开后，把里面的安神香囊丢在了地上，香囊落在裴景川脚边。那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裴景川低头看着那个香囊，彻底说不出话。前日你来我院里，我本想告诉你我们的婚约作废了，可你没让我把话说完，你只把这个香囊挂在我床角，说什么最是安神助眠，让我今夜好好休息。说完你就走了。我顿了顿，我只当这是你送我的礼物，就算婚约不在了，咱们到底也是从小长大的情分。我没想过你会用它来算计我。裴景川的脸白了，我继续说：我更没想过你会由着别人拿着剪刀把我满头青丝剪得一根不剩。我抬手把头上的假发摘下来，我随手把假发放在木桌上，露出了我短短的发茬。屋里瞬间安静下来，那些跪在地上的副将们都不敢抬头看。你们当时不是望着我的头哄笑男人吗？现在怎么不敢看了？我又看着裴景川：你又觉得女子这样好看吗？裴景川一个字都说不出来。那日周映雪装腔作势要剪头发的时候，你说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让我别逼她。我笑了笑：裴景川，难道我就没有父母吗？裴景川终于开口，声音却低低的：念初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只是……我打断他：你只是什么？裴景川说不出话。我看着屋里那些跪着的副将，又看了看站在一旁的周映雪。你带着这么多人回京城，都没有经过陛下的允许，
裴景川，你知道这是什么罪吗？我弯腰把地上的香囊捡起来，托在掌心。这个香囊里的草药会替我说话。宫里的太医一闻就知道这绝地草割下来有多久。裴景川，你等着给圣上解释吧，解释你为什么没收到那封换亲的圣旨，解释你为什么擅离边关私自回京。裴景川彻底慌了，他往前跨了一步，声音都在抖。念初，你不能这样，我这么做都是为了你。我没说话，他的眼睛红了。我带着弟兄们快马加鞭赶回来，就是为了你。我想赶在大婚前回来，我想亲自迎你过门。我怕你在府里等得着急。我冷笑着接道：所以你急得快马加鞭回来，剪光了我的头发。裴景川被我的话一噎，我继续毫不留情地说着。所以你迫不及待地与周映雪有了不清不楚的牵扯。裴景川的脸已经涨成了猪肝色，我冷笑一声。裴景川，你这话说出来，自己没笑吗？他还在挣扎。念初，我真的都是为了你。我若是不在乎你，我何必千里迢迢赶回来？边关到京城，策马奔袭千里，弟兄们累死了2匹马。一个声音从厢房深处的屏风后传来。够了！所有人都因为这突如其来的声音愣住了。屏风后的暗门缓缓打开，一个人从里面走出来，明黄的袍子，威严的面容，是圣上。屋里瞬间鸦雀无声。裴景川的脸色灰败得像死人，膝盖一软，跪了下去。圣上看向裴景川，好一个裴将军！圣上的声音不大，却让满屋子的人都抖如筛糠。好一个擅离边关！圣上的目光扫过跪了一地的人，只是轻轻咳嗽了一声，门外就立刻涌入一队锦衣卫。把这些擅离职守的副将全部革职惩办，押送边关，戴罪立功。圣上饶命！副将们瞬间面色惨白。圣上，臣等是跟着裴将军回来的，是裴将军下的令。锦衣卫可不管这些，上前有一个架起那些副将就往外拖。圣上的目光落在周映雪身上，周映雪的脸已经白了。圣上若有所思：婚前失德，搅扰婚事，按律该当如何？圣上饶命！圣上，臣在边关有功，臣救过裴将军3次。圣上打断他：有功就可以擅离边关，有功就可以剪光朝廷命官嫡女的头发，居功自傲，按律又该当如何？周映雪张了张嘴，终于再也说不出话。圣上看都不看他，革去军职，贬为杂役，永世不得入军。周映雪的脸彻底没了血色。周映雪失声尖叫起来，她跪在地上往前爬，爬到我跟前，一把抓住我的裙摆。沈念初，沈姑娘，王妃！周映雪仰着头看我，眼泪呼了满脸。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不该剪你头发，我不该说那些话。我也剪光头，我现在就剪。周映雪从腰间摸出那把银剪，就往我手里塞。你来剪，你剪我的头发，剪多少都行，不要革去我的军职啊！我没接，任由银剪摔在地上。我低头看着她，周姑娘，君无戏言。周映雪愣住了，我往后退了一步，把裙摆从她手里抽出来。你方才说左右逢源是不堪做派，那你现在这样，又是什么做派？周映雪浑身哆嗦着，一个字都说不出来。锦衣卫上前把她从地上拖起来。她被拖出门的时候，还在回头看我。她眼睛里的神情从祈求变成怨毒，最后变成绝望。裴景川从始至终没有抬头看周映雪一眼，圣上看了他一眼。裴景川押入大牢，听候发落。锦衣卫上前把裴景川架起来，他被架着往外走，走到门口时忽然回头看我。念初，我没有回应他。裴景川还想说什么，但锦衣卫已经把他拖了出去。屋里终于安静下来，圣上看着我叹了口气：委屈你了。我摇摇头，谢圣上体恤，臣女不委屈。圣上点点头，没再多说，转身在锦衣卫的护送下离开了。宁怀峰站在门外，正靠在廊柱上，他手里还把玩着一枚飞镖，见我出来才收了起来。都处理完了。我点点头，他看着我忽然笑了。我还以为你要再心软一次。我抬眼看他，什么意思？他说：裴景川，你方才要是心软，开口替他求情，圣上说不定会从轻发落。我看着他的眼睛，我不会。宁怀峰挑了挑眉，刚刚宁怀峰对我比的手势我看懂了，是圣上在府中的意思，所以我才会惊诧。
但在我决定要出来见裴景川的那一刻，我就做好了会让他陷入万劫不复的准备。因为我恨他，我恨他把我捧出来的一颗真心肆意玩弄，更恨他把我的尊严和面子放在脚下踩。若我没有换亲，今日那寒酸的迎亲队伍就是接我去裴府做测试的。我看着远处的夜色，再次重复道：我不会对他心软。接下来的几日，摄政王府闭门谢客，裴家派人来求过我好几次，但我都没见。这天我正在院子里晒太阳，丫鬟来报说裴夫人在府门外跪着不肯走。我叹了口气，起身去了门口。裴母跪在石阶上，头发散乱，眼睛红肿，看见我出来，她西行几步扑到我脚边。王妃，她抓着我的裙摆，老泪纵横。王妃，求你念在从小一起长大的份上，救救陈州。王妃，你跟陈州青梅竹马，你们小时候一起玩，他有什么好吃的都留给你，你忘了吗？我低头看着裴母，我没忘。裴母抬起头，眼睛里闪过一丝希望。那你……我也没忘。我打断他，他让周映雪剪光我头发的时候是怎么说的？裴母愣住了。我也没忘。他说让我以侧室的资格入府的时候是怎么说的？裴母的脸白了。裴景川不懂事，可是你们裴家也从未拿出什么像样的诚意来，不是吗？既然从一开始就看清我，今日又何必来求我？我说，伯母，你回去吧。可是王妃，陈州他是真的爱你，他只是被周也旭那个贱人蒙蔽了。我说，君无戏言。裴母的话卡在嗓子眼里，我往后退了一步，把裙摆从她手里抽出来。伯母慢走。我转身进了府门，身后传来裴母的哭声，但我已经不在乎。那天晚上，宁怀风来我院里，他坐在我对面，看着我卸下假发髻，露出已经开始长出一些青黑的发茬。宁怀风说：“你倒是坦然。”我摸着头皮笑了笑。总会长的。宁怀风混不吝地开口。我还好奇你为何一夜之间就对裴景川死心了。我的手顿了顿，他继续说：“我以为我还要等你很久。”我转过身看他，等。是什么意思？他的眼睛很认真，没有玩笑的意思。意思就是我心悦你已经很久了。我愣住了。你15岁及第那年，裴景川向你提亲，我那时候就想，完了，没机会了。后来他出征，你在府里等了他3年又3年，我那时候又想，完了，你的心里只有他。再后来，陛下告诉我你不愿意嫁给裴景川了，问要不要给我赐婚。宁怀风笑了笑。我那天晚上高兴得一整晚没睡着。我看着他说不出话。我一直在等你对他死心的那一天。我张了张嘴。那倘若我愚昧到底，非要嫁给裴景川呢？你岂不是白等了？宁怀风挑了挑眉。那就推翻将军府，也要把你抢过来。我被他这话噎住。你这是强盗行径。他笑了。摄政王府的门楣比将军府高，抢个亲，圣上还能砍我的头不成？我嗔怪地看了他一眼。宁怀风收了笑，认真地看着我。念一，往后不会有人再让你等了。他伸出手，轻轻碰了碰我短短的发茬。头发长出来之前，我让人给你多打几顶发髻换着戴。我忍不住笑了。春日和风掠过摄政王府的雕花回廊，卷着零落的海棠花瓣落在窗沿。我坐在临窗软榻上翻看闲书，侍女低声禀报，裴家众人连日守在府门外求见，皆被门房拦下。我淡淡颔首，目光未离书卷，心中早已波澜不惊。自圣上下旨处置众人后，昔日煊赫的镇北大将军府彻底败落，裴景川被囚天牢，周映雪贬为杂役发往边荒，一众随行副将全数押回边关待罪立功。没了军功支撑，往日攀附的世家纷纷避而远之，将军府门庭冷落，再无往日风光。我并非铁石心肠，只是10数载相伴的情谊，早已在一次次算计、偏袒与折辱中消磨殆尽。年少时的美好回忆，如今只剩几分怅然，再也掀不起心底涟漪。王妃，王爷回府了。沉稳的脚步声走近，宁怀风褪去朝服，一身暗纹锦袍褪去了朝堂威严，眉眼满是温润。他在我身侧落座，指尖轻柔拂过我新生的发茬，动作小心翼翼。听闻裴家仍在府外逗留，扰你清静了。他轻声询问，掌心附住我的手背，暖意缓缓传来。无妨，为人长辈爱子心切，我能理解，只是情分已断，相见亦是无言。若你心烦，我便命人将他们驱离，
不许再在此处逗留。不必。我轻轻摇头。朝中近来可有异动？边关局势堪忧，裴景川擅自离京，致使漠北守军群龙无首，边境异族趁机频频滋扰，百姓苦不堪言。朝中大臣商议多日，始终寻不到合适的守将，或是资历不足，或是畏惧边关苦寒，此事已然成了朝堂难题。我默然不语。漠北曾是我日夜牵挂之地，如今在听闻相关消息，只剩物是人非的感慨。二人正闲谈间，王爷、王妃，宫中传旨，圣上宣王妃即刻入宫觐见。我心中略感意外，宁怀风当即起身。我陪你一同前往。一行人乘马车抵达皇宫，踏入御书房时，圣上正伏案批阅奏折，眉宇间带着浓重倦意。见我们到来，他放下朱笔，示意二人落座。今日召你前来，是为边关防务一事。圣上直言来意。如今边关危急，有人举荐周映雪。他虽行事鲁莽，屡犯过错，却征战多年，熟知漠北地形，在军中威望极高，旧部也甘愿听其调遣。朕有心让他戴罪重返沙场，镇守边关，只是知晓你二人恩怨颇生，故而先来问过你的心意。我心头一沉，周映雪亲手剪去我的青丝，当众讥讽我眼界狭隘，还刻意搅乱我的大婚，一桩桩屈辱历历在目，私怨横亘心间，实在难以释怀。圣上看出我的为难，轻叹道：朕明白你心中芥蒂，但国事大于私怨，边关数万将士，千里边境百姓的安危，容不得我徇私情。你若执意不肯，朕便另寻人选。若你能以大局为重，我便赦免他部分罪责，令其戴罪立功。御书房内一片沉静，我静坐思索，被剪发的难堪，被嘲弄的窘迫，被逼做测试的屈辱轮番浮现。可转念一想，战火燃起，受苦的终究是无辜百姓。周映雪已然受罚，沦为杂役，受尽苦楚。若因我一人执念引发战乱，我心中亦难安，权衡再三。我抬手看向圣上，神色坦然：家国为重，臣服分得清轻重，私人恩怨不该耽误国事。周映雪有将帅之才，若能镇守边关，护佑百姓，便是大幸。过往种种，我愿意放下，不再追究。好，难得你深明大义，当即提笔拟旨，传朕旨意，免去周映雪杂役苦役，赦免其擅离边关、搅扰婚事之罪，命即刻返回漠北，暂掌兵权，戴罪立功。日后再犯过失，数罪并罚，绝不姑息。传旨太监领旨退下。圣上话锋一转，谈及天牢中的裴景川。裴景川被囚多日，擅离边关本是死罪，念他多年戍边有功，我迟迟未曾决断。如今太后也出面为他求情，朝中议论纷纷。你是此事的亲历之人，朕想听听你的想法。我知晓此刻的裴景川必定日夜煎熬，兵权、名誉、地位尽数失去，昔日弟兄或被流放，或心生隔阂。他倾力维护的周映雪也只是戴罪之身，而等候他多年的我，早已另嫁他人，留给他的只有无尽悔恨。12岁，他为我挡下欺凌；及笄之日，他欣喜提亲；出征之时，他含泪许诺归乡成婚。年少温情真切存在，可后来的算计、偏袒、字字诛心的指责，同样刻骨铭心。10数载爱恨纠缠，如今只剩淡然。圣上，我语气平稳，功过该由律法评判。裴景川素守边疆，护大境安宁，军功不可磨灭。但他触犯军法，纵容他人折辱于我，失信毁约，过错也无法抹去，还请圣上依律处置。臣妇不敢以私念干预国法。圣上深深看了我一眼，传旨：裴景川擅离边关，渎职犯上，废去镇北大将军爵位，削除所有功名，念其往日功劳，免去死罪，流放3000里西北苦寒之地，终生不得回京。裴氏一族收回朝廷赏赐的府邸与俸禄，贬为普通士族，闭门思过。旨意落下，一切尘埃落定。那位名动京城的少年将军彻底退出了京城的舞台。辞别圣上，我与宁怀风走出皇宫，登上马车。宁怀风将柔软的披风搭在我肩头，心中可还烦闷？我望向窗外掠过的宫墙红瓦，都过去了，淡淡一笑，爱恨了结，从此两不相欠。马车行至城中主干道时，忽然停下，侍卫在外低声回禀：王爷、王妃，裴老夫人带着一众裴家女眷拦在路中，执意要见王妃。属下几番劝阻，他们不肯离去。宁怀风脸色一冷，正要下令驱散，让他们过来吧。我伸手拦住了他。躲得了一时，躲不了一世。今日相见，也好彻底做个了断。
我先连走下马车，街边早已围满看热闹的百姓。裴老夫人鬓发散乱，衣衫朴素，见我现身，立刻带着身后女眷跌跌撞撞上前，一行人齐齐跪倒在冰冷的青石板上，哭声此起彼伏。王妃娘娘，求您发发善心，救救景川！死死攥住我的裙摆。他一身征战旧伤，西北风雪酷寒，他根本熬不住。看在你们青梅竹马的情分上，求求圣上开恩，将流放之地改得近一些吧。王妃，裴家如今一败涂地，全族老小都指望他，他若是出事，裴家就彻底完了。求您高抬贵手。昔日高高在上的将军府女眷，如今当街跪地求人，引得路人连连唏嘘。我看着痛哭的老妇人，心中五味杂陈。我轻轻挣开她的手，裴老夫人，请起身吧。当街长跪，有损世家体面。您不答应求情，我们便长跪不起。念初，我知道你心中有恨，可景川是真心喜欢你啊。他在边关日日对着你的画像，醉酒之时，口中念的全是你的名字。真心，我轻声重复二字。若真是真心相待，便不会用掺了绝地草的香囊算计我，不会任由旁人当众剪去我的青丝，不会指责我心胸狭窄，更不会在大婚当日逼我以侧室之身入府。伯母，真正的情谊从不是这般模样。我目光扫过跪地众人，裴景川的罪责有据可查，擅离边关，置数万将士与边境百姓于险境，是渎职重罪；纵容他人损毁我仪容，当众羞辱，是失德无礼；婚约在先，却妄图尊卑倒置，是失信于人。圣上念他有功，已然免去死罪，流放已是从轻发落。我与裴景川相伴10余载，年少情谊我从未否认，可情谊从来都是相互的，我不会一味退让，任由尊严被肆意践踏。大婚前一日，我看着满地青丝，听着满堂哄笑，而他选择维护旁人，指责于我。从那一刻起，实数载情分便彻底断了。街边的议论声渐渐平息。人总要为自己的过错承担后果。裴景川身居高位，却不守本分，落得流放的下场，皆是咎由自取。裴府门庭衰落，也是家族形势所致。我身为摄政王妃，不敢干预圣命，也不会再为过往纠葛耗费心神，还请诸位起身回府，安称度日，莫再执迷。说完，我转身准备登车。沈念初，你当真如此狠心？10余载相伴，你就没有半分旧情？景川若是客死他乡，你夜里能心安吗？我脚步微顿，没有回头，语气平静无波。我问心无愧，当初他伤我之时，也未曾念过半分旧情。从此各行各路，不必再来相见。踏上马车，车帘落下，隔绝了街外的哭声与目光。马车缓缓驶离，一切都结束了，别再放在心上。我靠在他肩头，长长吐出一口气。是啊，都结束了，前尘往事一笔勾销。宁怀风见我心绪平复，城郊别院种满了你喜爱的木槿花，如今正值花期，我带你前去散心，远离城中纷扰。好，我应声应允，一路行至城郊别院，推门而入，满目繁花映入眼帘，粉白嫣红的木槿缀满枝头，微风拂过，落英纷飞，清甜的花香萦绕周身。院内溪水潺潺，亭台雅致，远离京城喧嚣，清幽又自在。我知晓你前半生困于深宅，困于一场错付的情爱，从未获得自在。这座别院往后便是你的私院，闲来赏花品茶，读书修纸，再无人前来叨扰。我望着二人交握的手，心中暖意流淌。从前的我守着空宅，日复一日等待归人，在期盼与失望中消磨岁月。如今有人知我冷暖，护我周全，朝夕相伴，这才是安稳生活该有的模样。二人走到临水凉亭落座，侍女奉上清茶与精致茶点，茶汤清冽回甘，消解了一路的烦闷。我凭栏望着溪中游动的锦鲤，想起远赴漠北的周映雪，不免心生顾虑。周映雪奉旨重返边关，他心中对我必有芥蒂。边关路途凶险，他会不会借机生事？你不必多虑，他如今是戴罪之身，军中设有监军时刻督察，稍有差池便会罪上加罪，他不敢肆意妄为。他一生征战沙场，军营便是他的归宿，能重新执掌兵权，已是他梦寐以求的机会，定会好好珍惜。我放下心来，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归途。周映雪属于沙场，便让他驻守边关；
裴景川误入歧途，便在流放之地偿还过错，而我终于挣脱过往的枷锁，守在真心待我的人身旁。短短半月，边关传来捷报，周映雪抵达漠北后，迅速整顿军纪，安抚军心，凭借往日威望稳住局面，数次击溃来犯的异族骑兵，边境重新恢复安宁。圣上收到捷报，龙颜大悦，下旨嘉奖，免去周映雪戴罪的身份，令其安心镇守边关。消息传到王府时，我正在修剪花枝，听闻后只是淡淡一笑。他身怀将帅之才，能护一方百姓平安，便是最好的结局。昔日恩怨就此彻底尘封。没过几日，西北流放之地传来消息，裴景川一路长途跋涉，加上西北凛冽的风雪，身上旧伤尽数复发。抵达流放地后便一病不起，缠绵病榻，日子过得十分凄苦。侍女小心翼翼将此事告知于我，生怕我心绪起伏。知晓了，往后不必再在我面前提起此人。侍女躬身退下，祸福皆是自取，路是他自己一步步走出来的，结局理应由他自己承担。我早已无心怜悯。时光缓缓流转，转眼又是数日。傍晚时分，晚霞染红整片天际，暖红的霞光笼罩着整座王府。宁怀风处理完公务归来，手中握着一支温润的玉簪，走到我身前，轻轻插入我的发丝。如今我的短发已经长出不少，青黑发丝柔顺服帖，再也不用整日佩戴厚重的假发。头发长得很快，再过数月便能恢复往日模样。他指尖轻触发丝，眼底满是柔情。我抬手抚过发间玉簪，发丝长短不过是外在模样，如今心境安稳，便已是圆满。说得极好。宁怀风挽住我的肩头，往后余生，朝朝暮暮我都会陪在你身边。这里没有算计，没有偏袒，更没有遥遥无期的等待，只剩下安稳与欢喜。晚风徐徐，裹挟着庭院里的花香拂面而来。我静静靠在他身侧，心中澄澈安宁。10数载痴心错付，如同一场泡影，跌跌撞撞，受过伤，流过泪，最终挣脱迷雾，遇见了真心相待之人。夜色渐浓，王府内灯火次第亮起，暖黄灯火摇曳，温柔绵长。廊下2道身影相依，静立于融融夜色之中。京城风云流转，朝堂纷争不休，边关金戈未歇。可这座摄政王府却是喧嚣尘世里一方安稳桃源。我守着眼前良人，守着这份来之不易的安稳，静待四季轮转，闲看花开花落。曾经牵动我心绪的人与事，早已埋入昨日风尘，再也不会惊扰当下的岁月。